跟化疗还有放疗有关系。然后腹泻他们大部分都会肚子痛嘛，如果水泻24小时，就要跟医师联络，医师可能会怕你电解质不够，可能会补充一些点滴之类的。然后一般化放疗75%都会发生腹泻，可能次数因体质而异，可能有人可能几乎每次都有，不一定一般是治疗到2-3个礼拜后，这个症状可能就慢慢改善然后因为腹泻后，因为体质那个电解质水分会流失嘛，所以我们建议喝水要2000到3000 cc 的水，少量多喝，不要一口气喝太多，喝太多你可能也受不了然后腹泻越严重的话，就喝米汤跟清粥然后让肠胃有休息一般3到5天，也不要太多天，因为太多天你可能营养会不够。然后避免刺激的油腻那些食物，像油炸的，可能你看生菜生菜因为跟白血球也有关系，这样避免麦片、椰子、花生咖喱这是比较刺激的。然后牙齿洗手，餐具要保持干净，避免再度感染。然后便秘也是会发生的，跟药品有关系有可能你进食方向改，习惯改了我们待会讲，做完化疗的人口感会变，味觉会变，所以他的进食，他可能本来吃蔬菜很多，可能他味觉改变，他不吃蔬菜，可能造成便秘也有可能，而且活动力变少，因为你虚弱，常常躺在床上不动，所以我们说有空就要走，多轻微运动，不要太剧烈，轻微运动，所以可以改善便秘，然后精神压力。因为你刚才讲说，得到癌症的，一开始一定会有执着，为什么？偏偏是他，一定心里会有执着。可是当下就是有些情绪会受影响，有压力，就会影响到你的习惯，就会产生便秘都有可能。然后便秘也是要多喝水膳食的纤维，像蔬菜水果这些可以多吃一点。然后温热的饮料可以刺激肠胃，然后多喝水，然后固定如厕然后可以喝一些乳酸菌，然后肠的菌，因为你做完化疗，肠子也会破坏掉，可能肠子的菌都那个好菌都可能也死了不少，所以可以补充一些乳酸菌，然后放松心情，做腹部按摩，适当运动。大家听到这边有没有听到有点混淆？一会儿热，一会儿热，一会儿热。这时候就是要看病人整体当下的情况来调整。你当下如果破皮，嘴巴破皮，你就是不是就比较冷一点？如果你便秘的话，就是热死。这个都自己去调整。有没有讲？听到最后有点一会儿热，一会儿冷，一会儿那个有点混淆。因为这些东西就看病人当下身体的状况可以调整。然后活性菌这个也要小心，这补充是 OK， 可是有些身体太弱的，吃的反而拉肚子。这是大方向建议。如果你便秘的时候，你可以给乳酸菌。如果你吃这个乳酸菌，怎么会变成腹泻太严重？可能就要停，或者改牌子，都有可能。然后肾脏跟膀胱影响，有些药品就是会影响到肾脏，所以排出的尿会变红、变深等等都会发生。可是不要怕，这个大概化疗结束1个月后会慢慢恢复正常。这个常常有病人就是因为害怕怎么样，一般给这种会影响到尿液的颜色，医师跟护士或者药师都会跟病人讲，会教说这个是正常的。因为化疗，经验来说，一个疗程要做完，你做一半，比较不好就对，你要一个疗程做完的成效会比你做一半中间中停。因为你要杀这个菌他们评估要杀给投药几次，这个菌才会死，这个癌细胞才会死掉。你给到一半，可能那个癌细胞它还没杀死，它又存活下来，过几年可能就复发，有可能等你身体比较弱的时候，它就蠢蠢欲动复发。所以都建议病人怎么忍耐，都要把疗程走完，很辛苦，是很辛苦。所以这个疗程是只有当事人才知道，有做过的人才知道这个辛苦。
所以中间谈的哈，就是我在上调料有饮食方面那些都是看当下的情况，嘿，不能说我们说你就要吃这个，你就吃这个，要看当下的情况调整，嘿，好，膀胱哈，下一个，膀胱的时候，如果你尿液有灼热或痛的时候，或血尿，发烧发热，就赶快给医师讲，因为这个身体是整体的，白血球可能会影响到你的排尿，会让你的免疫力变低。你就感染，可能会造成灼热感啊等等都会发生。然后平常就是建议多喝水，然后有足够的尿液把那些膀胱不好的菌都排出来，尽量排。然后要监测肾脏功能，还有尿液的常规变化，必要的时候要减毒剂。因为有些化疗药会副作用会攻击到肾脏，可是两者取其害。我讲反，两者取其益。你要治病还是要那个，就是变成说你要治病为主，可是肾脏会受到一点影响，可是要监控，当然医师就会给药，所以有时候我们会评估，所以有时候给了肾脏会受影响药的时候，就是会请病人多注意自己的那个排尿，如果有些症状真的很严重，就会给解毒剂，以免影响到肾脏。然后体液自由，这个也会，因为打了化疗之后，有些人连那肿肿的，脸皮肿肿的，手肿肿的，脚肿肿的，都有可能。这个体就会保护的，因为那个手肿，脸可能还好，手跟脚肿肿的，有时候撞到破皮就很麻烦，因为免疫力低，很容易感染。然后一般治疗化疗后2到6小时，那个水肿会慢慢的退。像我们做完化疗。同事之间也会讲，怎么看起来，那个就体液自由，就是那个胖不是真的看起来胖，就是那虚虚的那个是很当下的那个体液自由。下一页，然后体液自由的时候，呼吸也会影响胸痛，因为体液有时候影响到肺部的功能，然后四肢无力、心悸啊，然后这时候不要再吃盐巴，因为盐那个钠会让水滞留在体液里面，会让你的水肿更严重。然后如果睡觉不舒服，就把脚抬高或者手抬高，让那个体液回流比较好一点。然后过敏的要看体质，有人就很容易起红疹、发烧啦、呼吸等等这些都可以跟医师、护士反映，可能会跟你卫教比如说，如果睡得不好，怎样可以要侧卧啦，或怎样，像乳癌开刀，有时候开得很大，有时候还绑三角巾，或者是要做淋巴运动，都有，都是要改善那个所以有些反应都可以讲下一个，然后皮肤的毒性，有些药品就是会让皮肤有角化变厚啦，红斑啊、脱屑，或色素沉着，这都可逆的。你化疗打完之后，脸能变看黑黑的，脚会脱皮，那个红肿脱皮，那都可以。像小红梅那个都比较毒，都比较会那个过程都有时候会，怎么脸黑黑的，疗程过了就好，这都可逆的。然后观察病人的皮肤状况没有特别异状就 OK， 因为那个沉着那个就是过程一定会。然后也建议病人指甲修剪，轻轻的画一下，抓一下，不要抓破皮。然后如果很不舒服的话，就会涂绵羊乳霜，然后预防脱屑，然后避免手足激烈的摩擦，避免运动绑手跟太紧的鞋子也不要。然后必要的时候不舒服就会皮肤科医师。然后还有一种手足症状，这些像我们乳晕丸或者是这个西巴达这个药都会让手脚红肿、感觉异常，然后它有时候会肿到产生像小水泡，然后就会发麻和刺激感。大部分给药3到5天内，慢慢第6天就慢慢退掉。可是这3到5天内就避免要碰到热水，因为它有时候水泡会红肿，你要泡热水会让更刺激。就是避免洗热水澡、洗泡温泉、三温等等，这时候用擦澡。然后手足症状的话，如果是很不舒服，就把手足放在冷水，让手足感觉比较凉一点。然后绵羊那种擦，
这种反应好像效果有限，因为它本来就是那个过程会掉皮，就会掉皮，只能减缓了，没有完全那个可以改善。V6也可以改善，吞一些 V6，然后这时候做化疗避免曝晒、日晒，因为那时候皮肤很脆弱，晒了你可能怎么晒皮肤又红肿，然后宽松的衣服不要太紧，然后用毛巾擦拭，然后轻拍，不要摩擦，因为皮肤已经很脆弱了，用轻轻拍打它，然后手脚不舒服就是垫高，稍微垫高让它缓和一下，然后末梢如果红肿啊、破皮不舒服，可以跟护理跟医生反映，他们可以给你卫教，比如说给一些润滑的油、润滑的那个药膏让你擦。可是经验来说是有限，经验有限，所以那个痛苦要克服，只能减缓，不能完全可以让你恢复到原来这样子，它过程就会脱皮，可能脱个几天才慢慢好。然后化疗病人的饮食卫教，一般我们是跟民众说要均衡饮食，然后维持理想体重，不要太胖，然后不要高热，也不要油炸，然后清蒸的或者炖啊、烤啊，凉拌就好了。然后不要腌制跟罐头，因为刚刚讲到有些人会容易体液滞留，你要加很多盐的，会加重你的水肿。然后多吃蔬菜水果，新鲜的有运动，规律运动也可以减缓你的睡眠便秘的症状。然后因为现在鼓励素食嘛，素食是不错的，所以在化疗病人不宜全素。但是你如果因为宗教或者你个人信念一定要吃素的话，是建议说饮食要多变化，然后五谷米、八宝饭都可以，就是你的食物要更多元，不能单一。然后可能钙、铁、锌的要补充，像豆制品、深色、绿色的蔬菜或芝麻，都要记得多吃一点。如果真的不行，要吞维他命丸来补充营养。然后我们刚才讲到，有些人因为会有食欲不振的现象，食欲不振，因为他做化疗体虚可是一定要吃。我们就鼓励病人，这时候一定要吃东西，你再不吃，有没有听过？有人说不吃癌症是饿死，因为身体太虚了，连抵抗力都没有。你要怎么产生你的蛋白质来修复你的细胞？你的血球怎么上升？可能就是一开始没有被癌症打败，就被自己的营养不良打败，所以一定要吃。所以我们要挑，因为癌症病人他们恶心呕吐、食欲不振，所以我们要挑高蛋白、高热量、营养的食物，不要再随便吃杂七杂八的，那可以小吃的当零食吃一下，但是主食要吃好一点，要少量多餐然后典型营养都要注意，然后每个时段把握你吃的最多时段吃好一点。比如说你早餐胃口特别好，你就早餐高蛋白、高铁多吃一点，然后之后你没胃口就简单吃一点止腹而已，只要就不要让肚子太饿。然后各种调味料可以参酌可以天然的啊，像中药都可以加进去，像黄芪、红枣、枸杞、当归这些都不错，补气补血都不错，可以加。然后烹调的话，注重色香味的调配，让增加食欲然后油炸都是一律避免然后饭前可以运动一下，然后吃一些开胃菜。那用餐之后保持心情愉快既然已经生病了，就接受它，好好治疗把心理换这个很重要，好好治疗，让这个治疗过程安安稳稳的过去治疗结束。然后常看到味觉跟嗅觉会改变，所以它改变的时候，这个常发生很多化疗药，有一大类都会这个就改变，而且甚至吃的东西都有体嗅味道、基础味都有可能，这要克服。然后像蛋白因为蛋白可以多方面改变，像肉类啊、蛋啊鱼啊可以交替使用然后如果味觉真的很刺激不到你的食欲，你可以比较酸一点柠檬啊，或者番茄酱啊，或者醋啊、糖来改变味觉，让刺激你的食欲。然后或乳汁或天然的
香料，增加食物的风味，像葱、蒜、九层塔、青菜，香菇啦、八角这类，有点刺激你的胃口，都可以尝试。然后我们刚才讲过漱口水，就是不含酒精的，或者咀嚼无糖的口香糖。然后口腔如果金属味，为了不要让口腔有更有金属味道，就用不锈钢的味道，或者不锈钢的食具或者是使用的罐，避免不要这些。然后食物要放凉，放温再使用，因为刚刚讲到有的热会刺激要溃疡，刚刚一路听啊，有需要冷食跟热食的时候，可能要看病人当下的状况，来选择。然后口干也会发生，口干就是然后望梅止渴嘛，你可以吃一点酸的，刺激唾液分泌，像凤梨啊、酸梅汁都可以，或者嚼一点无糖口香糖。然后质地比较软的，拌一点酱汁，因为太干你就吞不下去了。像有做口腔方面的放射，它那个唾液腺都唾液分泌出来都破坏掉，所以它可能要吃一点粥啦，比较软的，或者泡一些水，那个比较酱汁或汤汁来配饭，小口来吃你是要多喝水，然后有时候可以含一些冰块，缓和口腔的那个感觉。然后咖啡跟酒尽量不要。然后刚刚口腔溃疡有讲，再转述一遍，然后如果是破的严重，可以吃点冰块来减缓。然后酸啊，这个又不能吃酸了，又不能刺激，就可以有些东西当下就看当下的你的病人的感觉然后质地软。然后，如果溃疡很严重，就用吸管来吸，避免口腔溃疡冲到那个汤汁，有的汤汁比较咸，就冲到用吸管来吸，然后补充一下 B 群。然后腹胀的话，有些病人就说怎么腹胀？腹胀的东西就不要吃了，像带壳的豆类啊、洋葱啊、马铃薯这些避免食用。然后喝汤水饮料在餐前30到60分钟把它喝完，然后运动啊然后要少吃一点甜食油腻，然后不要吃口香糖，吃东西不要讲话，因为讲饭的时候是很快的，可是空气会跑到肠胃里面，到时候会消化不良，会胀气。然后腹泻的话，刚刚讲过嘛，不要吃太油腻然后如果真的很严重的话，就是给油脂可以给白稀饭、白吐司、去皮的、煮水的鸡肉，然后可以增加水溶性的摄食，像燕麦啊、柑橘、木耳等等。然后吃到避免吃到3厘醇的无糖口香糖就是糖类尽量比较吃少一点含牛奶制品，然后水跟电解质要补充。然后现在替代疗法，这台大做的研究，81.9%的末期癌症的人都有做过替代疗法，中药的是51.4%，气功是10.9%，针灸有55.1%，民间疗法抗癌等等都有。看一下常看到的替代疗法。然后我们食物跟营养的疗法，这是一般以天然粗糙不加工如果素食的人然后就尽量以天然的食物来进食然后尽量有特殊的或者微量的抗氧食物可以选择，然后选择癌症就是我们就是有研究出来，那个高脂肪跟乳癌跟大肠是有相关但是有关系但是不是绝对的，可是就尽量避免高脂肪的，但是黄曲毒素跟癌是已经确定的然后饮食习惯跟癌症的形成是要数十年才发生，所以你短期间来改变你的食物，要达成你的目标是有限的。说是你像如果你在改变食物是可以有帮助，可是你要达到说你癌症会不见，还有一点距离就对了所以这个要耐心的改因为你饮食可能造成你的癌可能经过很多年才造成你癌症变化然后还有心理治疗，我们刚刚讲过嘛，你心里有压力，你会造成你的癌症更严重，所以有些人会强调祈祷、静坐、冥想、瑜伽、生物回馈等等心理的疗法也是可以改善你的癌症。
可是如果想用心理疗法来造成奇迹，那是比较少的，嘿，几乎很难呐，有奇迹的机会很难，这只是辅助而已，嘿。下一个，然后中草药，中草药我们就是用辩证嘛，有四诊八纲哈，给患者整体的来考量哈，并不是不局限这个肿瘤，会考虑到你的全身哈，营养的达到平衡，气血通畅，然后达到治愈，然后弥补现代医学不足。然后我们大概介绍一下中草药，有清热解毒药哈，这些药品对癌症的病人大部分都是可以让他的毒可以排出来哈，但是脾胃弱的人就是要小心使用，像百花蛇毒草啦、蒲公英等等。然后活血化瘀的话，就行血啊、散瘀、痛经、活络等等，改善让那个组织让它循环变好，像丹参啊、鹅毒这些。软坚散热的药，中药大部分比较咸哈，它有化痰跟活血化瘀的功能，像鳖角、三十菇、半夏等等。然后以毒攻毒，像这些中药都是可以达到让它癌症有攻坚死疮，然后破瘀、散结、消肿、除坏、减轻或者制止疼痛等等然后可以让癌症的邪气排出来，然后减少可以损害人体的正气。然后一般少数都是内毒。内毒一定要比较严格把关，像比较毒具药，像全蝎、蜈蚣这些白毛洗漱等等，这要医师的处方才能用。民众并不是说看了这个偏方这个用，要医师来开方。然后消肿止痛药，消肿止痛就是比如说肿瘤反应会有痛菌润所以我们控制那疼痛会给他一些鳞片护肤品。陆风黄等等。然后中药疗法就主要是扶正培本的功能，让那个辅佐它正气，培植那元气，让那个有抵抗力，让那个增强，然后把化疗的副作用减轻然后增强化疗的功能，或者造血会让你造血更好，或驱强你的激素蛋白，然后增强你免疫力等等，像常看到是人参啊、大枣啊、灵芝等等，这些都有这些功能。然后中药跟西药，正确防癌，但中药在比西药的医学更长久，中药有增强免疫的功能，然后可以减轻医药副作用，西医的副作用然后与西医配合的就相辅的功能，然后中西医并辅的功能，有希望能防癌跟抗癌。然后我们中医强调说，我们有定期的调养身体，然后可以达到防癌跟抗癌的功能。然后在化疗的时候，它可以协助你的一些副作用，减缓。然后我们之前有找一些资料像 WHO 在西元2000年也是鼓励各国家发展自己的传统医学替代疗法。我们中国华人的中医也是被提供其中一项，因为西医已经到了瓶颈，因为中医有它的优点，它可以跟你依照你体质来调整你的病症。你在做化疗的时候，因为西医是比较马上把你的症状，你的癌细胞切除，化疗把它治疗好，可是后续的身体调养，中医可以帮忙一个很大一块。看看我上面的资料，不知道有没有想问的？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谢谢那个，接下来我们还有。